这个花花哦。太可爱了。下个你手不动好不好？哦，好。这个前面就晒黑，这个晒不动。这个明面这他妈睡着了。喂。你知道吗？哎呀，好漂亮！起床了。来，给你的这。拍不了。刚好起床了。开始到这了。对对对，这个是荷叶。哦，两只。两只。你看那个玩抽象的。不是，这个就是花花。玩贼嗨。不要站在围栏上面，不要站在围栏上面。玩贼嗨。参观时间到了啊！人工的参观时间到了。边走边看，边走边看。我动了，有人看。来，请大家跟上，边走边看，边走边看，抓紧时间再去排队，比这个有用啊！来，跟上往外走，各位游客，抓紧时间去排队，想看就再去排。